在这里，每一面墙壁都能说话，每一个角落都能生情，每一次驻足都能思考，每一个注视都能想象，每一次思考都有收获。最美十小，我们在这里等你。南海实验小学创办于2000年，是佛山地区最具影响力的民办实验学校之一。校园坐落于广东省金融高新区佛山千灯湖畔，由法国著名设计师设计的校园建筑独具一格，校园文化气息浓厚，环境优雅。学校办学体制灵活，理念先进，管理宽而有度，宽严相济。多年来，南海实验小学坚持高标准、高质量办学，走品质特色办学之路，致力于打造智慧、个性、幸福的校园教学环境，成为佛山教育的一张闪亮的名片。漫步南海实验小学，竹影婆娑，花香簇拥，置身校内一个个富有书香气息的角落，让人沉醉。和风鱼趣池、国学长廊、静思阁、阅读吧、陶文化厅、尊师墙等错落有致，体现了人与自然的和谐统一，以及学校浓浓的文化底蕴。创客空间、课程研究室、艺术长廊、书法院、空中足球场等富有现代气息的文化场室，让孩子们张开梦想的翅膀。学校实行精细化管理，近20年的寄宿管理经验，教学、教育、生活三线教师队伍齐头并进，完善成熟的各项工作规程，营造浓郁家文化管理气息，引入外聘专家、外籍教师、社团专业人员、家长社工、五校长共同参与教育教学生活管理。名师荟萃，专家聚首，家校合力，给学生成长发展撑起了更具温度与宽度的蔚蓝晴空。学校整合国家课程、地方课程、校本课程，构建涵盖语文与阅读、数学与科技、艺术与审美、体育与健康、英语与国际理解、品德与心理等6个领域的课程体系，突出国家课程的基础性和校本课程的多层次、均衡性和选择性，实现校本课程对国家课程的应用、拓展和补充，较好地满足了学生的个性化发展需要，培养学生的宽仁、宽
欢喜、宽学、善学、乐学的特质，发展核心素养，促进学生的全面发展。办学以来，学校在课程建设、教学改革、教学创新等方面取得了突出的成果。学校的合唱、舞蹈、语言艺术表演多次荣获国家级金奖，曾被邀请参加中央电视台《激情广场》的节目录制，多次应邀赴香港演出。学校特色创建方案、课程建设方案、校本教材开发荣获广东省一等奖。师生语文同台诵读连续四届荣获佛山市特等奖，连续两届代表佛山参加广东省小学数学优质课比赛获一等奖，代表佛山市参加广东省英语教师基本功大赛荣获一等奖，荣获广东省首届中小学生教育创客大赛特等奖，连续多年参加全国基础教育英语综合能力竞赛，综合成绩位列佛山市第一名。学校被评为爱国基础教育全国示范小学、全国安全文明示范学校、中国基础教育网络实验学校、广东省少先队工作重点联系学校、广东省粤港澳大湾区教育合作项目的学校、广东省骨干教师培训基地，先后接待美国教育家雷夫、克拉克、国家卫生部长和广东省省长的来访，美国、德国、加拿大、新加坡教育局、香港英基教育集团等教育考察团络绎不绝，学校在社会拥有广泛影响力。作为佛山市基础教育领域的弄潮儿，办学以来，南海实验小学的心一直随着时代在跳动，这种心跳创造了理想不坠的教育奇迹，成就了勇立潮头的远大抱负。我们对于品质教育、教育文化、价值确立、办学活力的不懈追求，造就了这所拥有独特审美气质与文化自信的校园，散发醉人芳香，吸引蜂飞蝶舞和无数仰羡的目光。这里阳光明媚，风景正好，这里希望能展翅，梦想可飞翔，这里与你一起酿就最美的自己。南海实验小学欢迎您。